断喙鸟，作者纳桑尼拉叙梅耶。曾经有只年幼的麻雀跟他的朋友一起住在一座绿色公园的大树上。每天早上，年幼的麻雀和朋友都会飞到公园附近的露天咖啡馆，等待从客人盘子里掉落的面包屑。每当面包屑掉到地面时，所有的麻雀都会不约而同地飞扑过去。年幼的麻雀十分迅速，它飞翔的姿态优美，停落的动作敏捷，总能抢到最好的面包屑。一天早上，年幼的麻雀醒来，发现它尖尖的鸟喙在睡觉时竟然断了一半。这种事儿不常有，但有时候的确会发生。没有人知道为什么会断掉，怎么断掉，可是就这么发生了。年幼的麻雀悲伤又害怕，但还是会饿呀，就跟随朋友去了咖啡馆。它姿态优美，动作敏捷，但是每次它试着啄起一片面包屑时，面包屑总是掉回地面。其他的麻雀并没有帮他们的老朋友，有一些被年幼麻雀的断喙吓到了，有一些坚信它一定做错了什么，因为它的喙断了，而别人没有。还有一些想着总有别的麻雀会帮它。没多久，年幼的麻雀虚弱的没办法跟同伴飞回家了。太阳落山，它待在咖啡馆，捡着同伴剩下的面包屑吃。它饥饿难耐，无家可归。一天又一天，年幼的麻雀越来越瘦，也越来越虚弱。最后，他祈求朋友分给他一些食物，但太迟了。他的羽毛暗淡，胸膛凹陷，双腿枯细。其他的麻雀根本不再瞧他一眼，他们暗自想，这家伙不是麻雀，和我们一点都不像。年幼的麻雀太饿了，他甚至向咖啡馆的客人乞讨食物。但是当人们看见他时，并没有注意他的断喙，或理解他的难处。他们看到的只是一只丑陋的、肮脏的小鸟，所以也没有谁去喂它。又是一个晚上，年幼的麻雀发现了所有麻雀的最爱，一大块新鲜的面包躺在地上。其他的麻雀都没有看见，因为它们正忙着整理羽毛和伸展翅膀，准备飞回公园的大树上。年幼的麻雀摇摇晃晃地站起来，迈着枯细的双腿，静静地走向那片面包。突然，一只手出现了，捡起了面包。年幼的麻雀惊奇地抬起头看，眼前站着一个陌生人。这个人跟麻雀之前见过的所有人都不同。他瘦弱、肮脏，留着乱蓬蓬的头发和浓密的胡子。他还在自言自语。麻雀从他的声音中感觉到了他的悲伤和寂寞。仔细看着陌生人，年幼的麻雀发现他们两个很像。他觉得陌生人也有一个断喙，而这个断喙只是在心里，别人看不见。所以陌生人无家可归，肮脏无比。所以他自言自语，就像麻雀一样，陌生人对自己的断喙也无能为力。陌生人低下头，看见一只伤心饥饿的小小断喙鸟，期待地望着他。啊，我们是同类呀！他露出一丝微笑，把面包分成了两半，一半给了小鸟。陌生人一口吃完了面包后，站在一旁保护的小鸟，防止其他鸟儿来抢食。年幼的麻雀也吃完了，它觉得很开心，因为几个星期以来，小小的肚子终于填饱了。它抬头看着陌生人，幸福的叽叽叫。陌生人也很幸福，因为他有了一个朋友。年幼的麻雀又一次叽叽叫，伸展着翅膀。
陌生人明白，太阳已经落山了，他们也吃饱了，应该离开了。陌生人伸出手来，那一刻，所有的路人看到了奇特的一幕：一个流浪汉手指托着一只小鸟，穿过街道。如果他们走近一点儿，还能听见流浪汉在对着小鸟说话，而小鸟也叽叽作答。那个晚上，他们在公园的小长椅上安家。陌生人微微卷缩，膝盖抵着胸膛。年幼的麻雀窝在陌生人的乱发上，以它为巢。陌生人抚摸着麻雀的羽毛，低声说：“晚安。”麻雀叽叽的回应。很快的，他们沉沉入睡了，梦见他们生活在一个没有断汇的世界。这个故事就说完了。